宜兰的梅花湖大家都去过，但你知道这座湖的背后藏着一条可以鸟瞰梅花湖及兰阳平原、龟山岛的百年古道。顺道参访宜兰这明志高点道教宫庙三清宫，再走进榕树林垂连般根须的秘境，走一圈 O 型，你会发现宜兰原来这么立体。今天路程：正安宫出发，先走毛埔城古道、中山步道到中山亭折返，到三清宫、梅花湖环湖公路，回到正安宫。车子停放在正安宫前面广场。德安村正安宫主祀三山国王，客家族群视为主要信仰。庙门前面龙边的龙柱，奉祀黑令旗、连府金山、赵府名山、乔府独山，合称三山国王。石狮颜色、造型上都与传统石狮不同，十分吸睛，是宜兰旧名毛埔城及下湖的信仰中心。宫前的榕树一树三干，恰与正安宫主神三山国王相契合，很神奇。东山乡大径线免费巴士，德安庙口站，一天5班车。鲜明堆砌的石砌墙，展现了与环境共生的建筑智慧。毛埔城古道位于东山乡梅花社区，旧称毛埔围，全长约 1.43 公里，是先民上山捡拾木柴、耕种及牵牛放牧踩踏出来的山径。古道上百年土地公庙的山仔后土地公的新家。阶梯旁树干有注意猴群的标志。古道在去年底刚整修完成，移除大部分的石阶梯，改铺设细石子，走起来比较舒服。沿途还可以看到原有的石板及木条。往右侧上去是旧自来水厂遗址。1950年代连续多年干旱，水源锐减，居民苦不堪言。经过士绅努力奔走，建成东山乡第一个水厂，抽取梅花湖的水到这里沉淀，过滤再送往毛埔城。古朴的洗石子门柱，散发强烈的怀旧气氛。左往旧百年土地公庙，据说有200年历史。早期是放牛的牧童在山上用泥巴捏塑神像膜拜，后来因为寻找走失的牛只非常灵验，村民才改以石板重建成小庙。现在土地公已经迁居新庙，景观非常好，眺望远方的龟山岛。虽说已有华丽的新庙，但山上的古朴石板小庙依然存在，象征着地方信仰的源头。这里有不错的展望，另一个角度的梅花湖景色。梅花湖是一座人工湖，湖岸弯曲，形状像一朵5瓣梅花，不是因为种梅花。宜兰道教总庙三清宫。零 K 加500公尺。
直走到中山亭不到530公尺，右边往望梅亭。虽称望梅亭，但视野没有500公尺处的景观好。右前方发现猕猴的身影，缓不小心走过去。猕猴不太怕人，遇见猴子的安全准则：4不做，10不外露，吃不喂食，观不接触，遇不挑衅。避免直视猴子眼神，对他们而言是挑衅行为。左边往相思阁，右往中山步道，往左走。可以很清楚地看到龟山岛，昂首乌龟在海中漫游。1K 加300公尺。抵达步道终点。树荫下的长椅可以小歇一下。毛中亭，先去岔路口左方的中山亭625公尺，右侧往三清宫，一路缓缓往下的小坡路，大观就图案的座椅。穿山甲图案的座椅。台湾猕猴图案的座椅，岔路口右下往香格里拉休闲农场、永光宫，前面中山亭。坐在秋千上享受第一排山海景，太梦幻了。可惜秋千被链条钉住，不能摆荡。满山遍野的银白色花海，进去走走。往下是中山茶园步道。直走去永光宫，右下往香格里拉休闲农场，回头。回到毛中亭，继续往左方走，是下坡路段。可以看到梅花湖了。
这段阶梯稍微陡了一些，小心慢慢走。右侧石板路是狮王小径，通往梅花湖狮子亭，步道全长570公尺。小山谷的风迎面吹来，非常凉爽。右侧小径通往梅花湖粉娘亭。两只猫咪躺在路中央，享受温暖的冬天太阳。梅花湖的形状如同5片花瓣，清晰可见。湖心岛屿吊桥尽收眼底。三清宫背靠中山山脉，面对梅花湖，典型的背山面水好风水，被视为龙穴。没有使用过多繁复的剪黏装饰，反而更能衬托出宗教的纯净与庄严。观察庙宇周边，你会发现没有金炉，空气非常清新。三清宫长期推广不烧金纸，并建议信众以清香或诚心参拜即可。这也是为什么这里即使香火鼎盛，建筑却能常保干净、色泽明亮的原因。道教里面最高的不是玉皇大帝，而是这3位：三清、玉清元始天尊、上清灵宝天尊、太清道德天尊。三清代表的是宇宙生成的过程，强调道法自然，庙宇气氛安静，更适合静心参拜。三清宫它选的位置是整个宜兰少数可以一眼看平原的地方。从中山步道岔路口往下走，这些垂挂在头顶，如同窗帘般的榕树气根，是宜兰多雨的天气与时间共同编织的作品。要形成这样壮观的气根墙，起码得花上20-30年的岁月静静等待。这段路虽然陡，但脚下的每一块石阶背后都藏着一位叫粉娘的女士，当初为了让信众好走而修筑的善心。穿梭在这些交织的生命线之间，仿佛走进了一条时间隧道。山谷中的溪流驿道步道上，往下走时要非常小心，两旁没有扶手，脚步尽量放慢，以免滑倒。环湖公路上的粉娘亭，
环湖步道沿途林木茂盛，步道平缓好走。湖畔有许多家协力车或电动车租借站，可以骑着协力车环湖，感受清风徐来的惬意。梅花湖最好的角度不在某一个点，而是在你慢慢走的过程里。狮子公园后方小径通往中山步道。梅花湖第三凉亭，这里有比较开阔的视野，也比较接近湖面，很适合发呆一下，做短暂的停留休息。小小吊桥，风景优美，尽头是湖心岛。梅花湖不是让你完成什么，而是让你暂时不用完成任何事。如果来宜兰，想找一个不用爬山、不用排行程的地方，那梅花湖很适合放进来。虎字碑，从石头屋咖啡旁马路右转回停车场。往右侧方向走。有些地方不用很红，只要走过一次，你就会记得。毛埔城古道、中山步道都有指标，不用钻小路，也不用冒险，照着指标走就能完成 O 型。往右侧方向走。右转德安路继续前行，回到登山口。行走距离8公里，含拍摄费13小时20分。